Hello， 大家好，我是冠宇。今天想和大家聊聊的是来到巫师队以后的考库斯马，到底是定位对了，还是真的有进步了？那么是说错的地方，还请大家指正。话不多说，我们马上开始吧。如果这一两个赛季聊巫师队，能联想到的东西其实还蛮多的，比如将威少送到湖人队，各种 Bradley Beal 的交易传闻，还有比较近期的有和独行侠发动交易案换来 Porzingis。 从上述所举的例子中，其实能发现巫师队管理层近两个赛季还是比较活跃的。换句话说，人员的变动相当大。近期被交易到独行侠的 Davis Bertans 其实在采访中有提到了一点，那就是在巫师队每个人都想要有更多的上场时间，每个人都在竞争表现机会。就这一点，我自己的看法其实还具有一定的可信度。首先，如果从球队阵容名单来看，能发现即使在和独行侠发动交易以后，甚至后续的操作，巫师队在侧翼上的人选确实有一点点多，加上球队里的球员都算是比较年轻，或都是在当打之年，所以会为了表现机会而竞争，这一点也不是没有可能。就只要不会对球队更衣室或是场上的化学效应带来太大的影响，我是觉得有一点点的竞争也未尝不可。更何况目前球队距离夺冠还有些差距，所以这个时候其实也不用很着急打出好的战绩，主要还是在观察哪些球员更适合球队接下来的方向，或是球队所需要的球员。当然不能否认的是，目前巫师的前场战力的确有点过剩。那既然今天的影片要聊考库斯马，就不得不提到威少那笔交易案。当时湖人为了换取威少，送出了考库斯马、KCP、Montrezl Harrell 和一个2021首轮签，之后也兑现成了2021选秀大会第22顺位。所以赛期的时候，这笔围绕威少的交易案达成的难度相当大。不过总结来说，巫师在这笔交易中得到即战力 KCP， 年龄比起新秀而言有点大，但可以马上为球队做出贡献并还有成长空间的考库斯马和 Montrezl Harrell。来到巫师以后，相比过去在湖人时期，巫师给予了他们更大的角色，他们三个都有一个全新的开始。 KCP 和 Montrezl Harrell 就如预期般的一样交出了合格的表现，或者也在本季交易大限前被交易至黄蜂，换回来前一个赛季用的还不错的 Ish Smith 和年轻的 Vernon Carey。 不过 Kyle Kuzma 则是交出了超过预期的表现，这也不禁让很多球迷思考，到底真的是因为在湖人时期的定位不够明确，进而让他的表现起伏很大，还是真的来到巫师队以后进步了？前几天对阵骑士的比赛，虽然球队最终还是86-92不敌骑士，但考库斯马砍下34分，其中投进了职业生涯新高的8颗三分球，全场命中率 59.1%， 三分投11中8，另外还贡献了13篮板、2封盖、1抢断。而在前一天，也就是对阵马刺的比赛中，虽然球队是输球，但是考库斯马却也攻下了36分、8篮板、7助攻，另外也有一次抢断和一次封盖。其实透过整场比赛中场得分来看，输的这两场比赛都不会差得太远，而且考库斯马的表现真的是可圈可点。在全明星周后的采访中，考库斯马也表示他不仅仅是三分，在中距离的出手其实感觉蛮舒服，找到这种节奏对他而言是很好的。今年27岁的考库斯马，要说打出生涯代表年也不为过，本季目前场均得分能有17分，这是他生涯中第二好的，因为18-19赛季场均得分为 18.7 分。而除了得分，不管是场均 8.8 颗的篮板、3.2 次助攻、0.7 次抢断和 0.9 次封盖都是生涯中最好的。而如果近15场比赛的表现来看，他的数据是更漂亮的，在场均命中 46.3% 的情况下，能有 20.9 分、8.9 篮板、4次助攻的表现。而有意思的是，同样以近15场比赛作为前提，他在客场的表现比起主场会来得更好，这样的数据其实也不输给一名全明星球员。当然未来比如下一个赛季或是剩余的赛季是否还能交出如此好的表现，这个是不清楚的，因为考库斯马的成长还有很多需要注意的，比如出手选择如果没有调整好，其实比起帮助对一支球队的伤害会更大的。虽然仅仅从数据上来看并不能很好的完全反映他场上的表现，但就目前而言，说他是一名正在从一个有潜力的球员成长成为一名值得信赖的老将，这一点是没有问题的。而且 NBA 赛季都已经进行到季中了，这样的表现应该不会是昙花一现，并且随着 Bradley Beal 赛季报销， Porzingis 受伤目前归期也不定，基本能预见的是 Kyle Kuzma 的出手和得分机会应该还是会继续保持甚至更多，而他也会是对手在场上主要盯防的球员。按照巫师队总教练 Wes Unseld Jr. 在采访中的表示， Kyle Kuzma 正在稳定的进步，似乎每个月他都在变得更好，他对自己场上的表现更有信心了。对于巫师而言，好消息的是考库斯马每个赛季1300万的薪资会持续到23-24赛季，2023年持有球员选项，2024年成为完全自由球员。就我自己的看法，他应该是会跳出合约进而争取一份更高薪资的合同。不过目前巫师队的角度来看，至少还有多一个赛季可以观察，到时候结合球队状况和发展方向，
再考虑一下是否要给考库兹马提出一份薪资更高的合同。而如果不想要，其实就剩下一个赛季或是半个赛季的薪资，到手交易操作难度也不会很大。就本季的情况来看，考库兹马或许有机会在未来生僻巫师队战袍打出全明星身价，这里指的是下个赛季。当然更大幅度的进步或是至少保持本季的表现肯定是一个重要的前提。之所以这么说，至于目前看来考库兹马是还没有达到巅峰期，而过去的 NBA 其实有球员是到了接近30岁或是在25岁以后才达到了巅峰期，而巫师队也不是第一次换来一名25岁以上的球员并最终有可能或是打出全明星的表现。这样的例子过去有 Anton Jameson 和 Karen Butler 来借鉴。而我们常常说历史总是惊人的相似，和库兹马一样，巫师队和湖人队达成了交易，得到 Karen Butler， 并很快证明这笔交易巫师队是赚到了一方。而就这一点和所处的情况来说，考库兹马目前是有机会让历史再次重演的。总的来说，考库兹马自下联赛拿下了 Finals MVP， 再到生涯初期打出未来核心的身价，之后随着 LeBron James 和 AD 夺冠，在之后因为定位不明确打出了不稳定的表现，再到被交易来巫师队，其实考库兹马的潜力都在，缺的只是一个队的定位和公平的表现机会。来到巫师，考库兹马能打出好表现，我自己的看法主要还是巫师队给予了他明确和队的定位。而透过本季的比赛来看，运球方面的进步是最大的，一些细节处理得更好，进而让他团队串联方面做得还不错。其实考库兹马还算是一名蛮乐意分享球的球员，只是过去运球的不足导致他更多时候选择自己终结掉。有人会说考库兹马防守端来到巫师有进步，但我自己的看法，其实考库兹马的防守本来就不会太糟糕，尤其湖人时期在 Frank Vogel 的体系下，防守端有十足的进步，所以对我而言，他更多是继续保持优良的防守能力。那么对于考库兹马大致上有的想法就这么多了，不知道大家对于考库兹马的未来是否看好呢？大家觉得考库兹马下个赛季有机会打出全明星的身价吗？欢迎大家留言轻松聊球，让我知道你们的想法。本期影片就这么多了，我们下期再见。